你知道在仙魔妖界中究竟隐藏了多少位高手吗？其中两位啊都是秦羽的亲属。众所周知，在《星辰变》这部动画中，一共划分为了三个层次，分别是下界、上界和神界。而这上界其实就是仙魔妖界的暗星界，仙魔妖界中妖界的实力最强，魔界则是垫底。但只要实力达到了地级的强者，就可以在这里名列前茅。例如大名鼎鼎的羽皇玄帝，他的实力啊就达到了八级仙帝，而不问世事的影帝更是一位九级的仙帝，就连实力强悍的妖界众人都会给他几分面子。除了影帝之外，还有几位隐藏的大佬。首先这第一位就是江岩，作为江丽的妹妹，也是北极飘雪城的小公主，她的实力自然不差，达到了上部天神。而她之所以会来到这仙魔妖界，其实是因为她对姐姐江丽的男朋友太过于好奇。为了不让这一位调皮捣蛋的小公主到处闯祸引起不必要的麻烦，樱花姥姥只能将她的修为压制到了一级仙帝。而樱花姥姥虽然只是神界的仆人，她的实力却不可小觑。即使她很少出手，但每次出手都能惊呆众人，因为气场太强大，所以大家也完全看不出他是一个仆人。最后一位便是青帝了。其实早在8000万年前，青帝就已经是一位八级仙帝，可以说他早就拥有了能够飞升神界的实力，所以即使是作为九级仙帝的影帝也不是他的对手。那么小伙伴们，为何青帝不早日飞升神界呢？下方评论区说说啊你的猜测吧。